沿海街区吧。那比人少。对吧，听你的啊。我是刚刚被你压死了。哎，我的天，跑我直播间寻仇的这么多吗？接近没得回来。后来会寻你呗，好吧。天天的人来找我寻仇，来了点个订阅，好吧。我是个胆战心惊的飙车党。右边有人，右边有人，给我下去吧。看到了，管他，管好自己就行了，一会儿打死他就行了。不用怕，一会儿打死他。欢迎来到最精彩的飙车小米车站。这一把连续捡了三辆车，感觉真好。我会轻功飞檐走壁。我有二级包，为啥我要去换成一级包呢？哎，不会咱俩要狙击了，大唐，狙击不了，我有枪，我有枪啊，打谁？大康有枪了没有？有猎枪，可以，都有枪。你就看到那边有一个人是吧？两个。就是老肖演死了两个。我这边房子我老转晕，你知道吗？哎，我这房子进没进过呀？我不知道，我忘了。那三级头，鸟子。我这边有冲锋枪，你要吗？我有，捡到了，捡到了。好的，兄弟，咱们这把估计有一场血战，你准备好血战了。我近战可不行哦，我是要远程或者是开车。二级衣服你有没有？我感觉我玩个游戏都跟我自己玩一样，说话呢。咱们要互动，咱们要唠嗑，咱们要吹牛逼，因为牛逼可以吹怀孕。不要小心些，这个地方是被他们给摸过了吗？我准备趴房顶打人了啊！啊！我的装备已经差不多了。98K，但是我98K没有背景。
这种 living flowing， 空气流动着暧昧，陪你来到。